阿浩，我是爸爸。也不知道妈看上他哪一点，到死都不知道公司是被陈宇搞破产的。这样的蠢爹是怎么当上西城首富的？你们怎么了？你爸是见你太激动了。是啊，哎呦，孩子呀，过去你受苦了呀。不苦啊，不苦。和你破产后的生活相比，我这点苦算什么呀？西城首富，智商为负，破产只能桥下住。孩子有病，忍着点。忍不了，真的忍不了呀！知道你们父子俩刚见面，很激动。这未来日子还长嘛，就别在这儿一直杵着了。等你小子病好了，看我怎么收拾你！哈，对，来日方长，来日方长。这成语是这么用的？阿浩，我们回家吧。你3个姐姐还有弟弟小雨都在家等着你呢。他们现在正忙着照顾装病的陈宇，可没心思管我。装病？你看，阿浩，这里以后就是你的家了。来看，那是你的3姐陈淼淼，你看她多热情的，都跑过来接你了。淼淼，你爸妈，不好了，小雨她生病晕倒了。大姐、二姐，怎么还让小雨躺在这儿？快让她回房间呀！小雨她……大姐，爸妈把哥接回来了。爸妈，真被这小子猜中。什么情况？我都这个了，他们都不关心我一下。爸妈，小雨今天为了等你们回来一起吃饭，一滴水都没碰，这都饿出病了。小雨，你现在是病人，赶紧坐下。好。小雨，喝水。谢谢二姐。我一句台词都还没说，他就已经演了一出大戏。这小子宫斗天赋点满了呀，玩不过，赶紧溜。谁呀说话？我这刚一回来，他就病了。我觉得我们八字不合，所以晚上走。正好这陈家我本来就不是很想回。他的心声，你们也都听到了。你不是家里养的仓鼠吗？现在要走，是这刺儿还没有拔干净。我不走了，你搜索。等就等吧，怎么连饭都不吃了？爸妈，小雨说今天是他哥哥第1天回家，他不能先弄坏，这样有失礼数。没事的。你装病就装病，还甩锅给我。装病？岳斌，你是医生，小雨既然病了，你送她去医院检查一下。老妈英明了。妈也怀疑小雨装病，妈竟然会相信那小子。妈，我这是普通的感冒发烧，没事的，就不麻烦二姐了。既然是发烧，那就先测测体温，如果严重还是要送医院的。这下看你小子怎么装。38度多，低烧了。怎么可能？他不是装病吗？没事的，我休息一下就好了。我就说这小雨怎么可能装病？这家伙心里可真是阴暗。真病了？不足，陈宇在身上贴了暖宝宝，所以体温才不正常。原来是身上贴了暖宝宝。暖宝宝？小雨啊，哥跟一个大师学了一套专门治疗感冒发烧的绝技，1分钟见效，要不试试？你小子过分了！我干什么了？你吹牛，1分钟见效，你难不成会什么太乙神针啊？当然不会。
不过我会刮痧。刮痧？啊！不用麻烦哥了。让他试试吧，刮痧确实有用，正好我也可以学习一下。可是小雨，生命毕竟不好受，就让你哥给你治治。小雨，哥手劲儿大，你忍一下啊。哥，好了，你看，我说有用吗？这是吗？哎呦，这是暖宝宝吧？小雨，你这发着烧，怎么还贴着暖宝宝啊？这，小雨，你为什么要装病？装病？大姐，你这脑子是2G 网，这么慢？爸妈，对不起，大姐，我是害怕你们把哥哥接回来会赶我走，所以我才……小雨，你永远是我弟弟，这个家没人会赶你走的。是我代替了哥哥的人生，不被待在这个家里。我现在就收拾东西走。走？你能去哪儿啊？小雨，虽然你替换了阿浩的人生，可这不是你的错。这么多年相处，我们早把你当亲生的了。我明白了，爸妈。对不起，阿哥，是我太任性了。没事，哥原谅你了。要不是哥看过小说，就信了你这白眼狼。亏着陈家养了你10几年，你竟然要让他破产！破产？哥，我带你去你的房间看看。好啊。妈，这到底怎么回事啊？对呀，我们为什么能听到阿浩的心声啊？为什么他知道小雨在装病？为什么他又会说小雨会使我们家破产？嗨，这都是因为你们的弟弟陈浩，他有病。有病？是被害妄想症。在来之前，他就臆想了小雨装病，破产的事也是他的幻想。那他怎么能猜到小雨身上有暖宝宝呢？我觉得他这不像是被害妄想症，倒是能预测未来的超能力。哎呀，你这一天天的在这看小说，都把你给看傻了吧？老二，阿浩的病能治吗？这病是因为幼年缺乏安全感导致的，都怪我。要是当年，哎呦，当年的事儿就别提了，这孩子不是都找回来了吗？妈，您别担心，这就是个心理疾病，只要我们以后给他关心和爱护，这病很快就会好了。以后多注意点，多关心关心阿浩，别介意他发病时候的异响。哎，对了，姐，为什么我们能听到阿浩的心声呢？这事没有科学解释。如果我们把阿浩和我们的大脑切片，可能会得到解释。我不想被切。这件事儿确实有点离奇。从现在开始，咱们能听到阿浩的心声这事儿，必须保密。也不能对阿浩和小雨说吗？来，弟弟吃个鸡腿。哎，好，谢谢。怎么突然给我夹菜啊？这鸡腿不会有毒吧？这鸡腿我吃过，味道不错。谢谢。阿浩，这是你大姐陈婉清，她是星汉集团总裁。我这大姐不愧是西城第一美女总裁，这气质和颜值秒杀一众明星啊！明明可以靠脸吃饭，却偏偏要靠脑子。这小子还挺会夸人的，我给他加个鸡腿，听听他怎么夸我。可他有脑子，不但被渣男骗财骗色，还被偷了个肾。什么总裁？就家里一个公司，我帮爸代为管理。这延迟这么严重，不会是老年痴呆提前了吧？这不仅继承了这陈爹的公司，这是连他智商也继承了。吃菜。阿浩，这是你二姐陈月斌，她是个医生。不知道你喜欢吃什么，我就不给你夹菜了。你以后要是有什么问题，可以随时来找我。我能有什么问题？有问题的是你。以后你这手废了，可是再也拿不起手术刀了。
回去换上筷子。这筷子这么不结实吗？阿浩，这位我叫陈淼淼，是你三姐。不知道我身份，你就不能祸害我了？三姐和我一样，都是被诬陷学术抄袭。不过我只是被开除，她被整个学术界封杀，最后连端盘子的工作都找不到，惨呐！你以后要是被欺负了，你就告诉我啊。好，谢谢三姐。不生气，不生气，气出病来无人替。他有病，他有病，治好病后我再亲。阿浩，他是你知道，我的好弟弟嘛，小雨。哥，以后我们俩还得好好相处。当然，大姐身边的渣男关明是你介绍的。为什么他会知道关明？二姐手受伤，再也拿不起手术刀那场车祸也是你策划的。为什么他会知道我是外科医生？三姐关于经济学的研究报告造假也是你诬陷的。为什么他会知道我的研究方向？是你害得陈家家破人亡。来之前我已经给你介绍过了，这一次主要是让大家认识一下。怪不得他知道那些，我还真以为他能预测未来。阿浩，以后遇到任何困难都可以跟我们说，我们都可以保护你。啊，没错，哥哥以后若是有什么想要的，尽管提出来，当弟弟的一定让你得到它。要不是我知道你把二姐内衣塞到了床上陷害我，我真被你感动到了。糟了，二姐有洁癖。陈浩一想的越来越没底线了，小雨怎么可能干出这种事？不过，有些东西啊，它不该碰，也不能碰。你自己说吧，去二姐的房间里拿什么了？我拿什么了？你非要我把话说得那么明白吗？他拿了什么？二姐，她拿了我根本就没去二姐房间，更没拿你所说的那个什么东西。现在二姐的内衣就在你房间，刚刚让我去送去。随意呀。你们不跟我去看看吗？看。哥，你现在要是害怕了，不敢让我们搜，那可晚了。搜可以，但如果搜不出来的话，若是搜不出来，我跪下认你主人。明知道二姐有洁癖，还用这种方法污蔑我，这一手真是又贱又脏。他怎么知道我有洁癖？好，妈，我有洁癖这事你也告诉阿浩了。我和你爸都还没说这事儿呢。那他是怎么知道的？还知道小雨要说他偷二姐内衣，他该不会真会预知未来吧？大姐被骗财骗色，二姐手会残废，我还会被封杀，咱们家还会破产，这些都是真的，都是小雨害的。进去看看就知道了。陈浩，你一定想到二姐的内衣会出现在你被子下，这是我提前报好的，这下你死定了。哥，我最后给你一次机会，如果你承认了，那我就不走了。既然如此，那就别怪我。